좀 보여줬어. Hello, this is Brian speaking. 大家欢迎收看小海浪旅行团的直播影片。现在呢，我们在这个乌兹别克非常有名的一个叫做希瓦古城啊 ，Kiva 古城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这边的当地时间呢，跟台湾的时差是3个钟头，所以我这边是当地时间的晚上9点半，吃完晚餐之后的时间。在这个古城的里面散步，因为白天行程有点满，没办法开直播视讯，而且手机常常会没电，旧手机。那我们现在这个希瓦古城呢，是在差不多10世纪的时候开始有人居住的地方，然后历经了当时的可汗的统治，然后一直到17世纪有这个俄罗斯沙皇俄国来这个地方统治，到这个苏维埃政府时期，在这边，那留下了很多的，在当时留下了一些，比如说清真寺啊，还有换拜塔呀，还有一些陵墓，算是也都有列入世界文化遗产。而且在这个希瓦古城里面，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呢，还只是它原本城池的内城而已，外城已经不复存在了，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都是内城。但是这个小也不算非常小。的这个内城呢，就有50个非常有名的这些建筑，其中之一呢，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一个很大的这个宣礼塔，但是它没有完工啊。但是我们现在正前方的这个呢，是另外一个宣礼塔，还有包含呢它的右边还有一支更高的，这里面整个希瓦古城最高的宣礼塔，大概接近50公尺左右。等一下过了这棵树。大家就可以看得到，远远在那个地方。有看到吗？远远的那个就是宣礼塔。现在是带着团员们，在晚上的时候出来看一下这个古城打灯之后的样子，跟白天看的时候非常的不一样。那另外一个原因也是因为，其实这里白天的时候还蛮热的。30几度，那我们运气比较好，早上来的时候是阴天，下午下了一场雨，然后又变得非常炎热，因为云都不见了，云都不见了。好，然后在这边你可以看到它也是这个古城里面其实是有人在居住的，然后里面也有饭店，所以呢他们在这边晚上还是会有一些餐厅啊，还是一些摊贩啊，这些东西都会看得到。而且因为这边的天气比较热，所以有一些摊贩他甚至下午可能傍晚5、6点的时候他才会出来，因为白天很热，所以他们就会是在比较凉快的时候才会出来摆。那现在在我们的画面正前方，你就可以看到这里最高的这个那个宣礼塔，而且它跟一般我们在可能土耳其啊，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国家看到的那种换拜塔、宣礼塔不太一样，它不是笔直的一根，它是从底下比较粗粗的，会慢慢越来越高、越来越细这样子。这是希瓦古城。那曾经有一句俗谚是这么说的啊。他愿意用2袋黄金的价格呢，换来看这个希瓦古城一眼，但是现在科技发达进步了，你们不需要花2袋黄金的价格，你只要追踪小海浪旅行团的 IG 账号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希瓦古城。等一下前面会有一个打灯的这个
当时的这个西瓦古城其实一个建筑看起来非常的漂亮，等一下你们可以看得到。还好，还好，还好吗？可以说明会的时候说，那时候路会比较颠一点。不是明天，那个地狱之门等等一个。那个徒步吗？那边的。我们明天只是搭那个，算是接驳的而已。不是明天的。不是后天。地狱是我，才是。才电，才电。啊，明天四轮传动，对。啊，明天四轮传动不会跌，不会。好，来，来这边，不是那边是走另外一条路。走这边啊。走这边啊。我们什么时候走？没有啊。真的啦。没关系，真的啦。还有导航。好，我们现在要走回饭店了，那我们就先到这边咯，拜拜。